谁不记得历史书上的这张照片呢？他是中国的最后一位皇帝爱新觉罗溥仪。年幼的他接过摇摇欲坠的清王朝，开启了自己的皇帝生涯。我们熟知故事的开始，但却不知道结局。到这之前，我们也不知道他竟然是在这座边境小城宣召退位的。这个终结了他皇帝梦的地方，名字也十分的戏剧性，叫大栗子。为什么溥仪会在这里退位呢？我们正在环中国自驾，从吉林吉安离开后，沿331国道一路北上，到达了吉林的另一座边境小城临江。大栗子就隶属于临江。我们在之前的视频里经常会提到331国道，正好给大家介绍一下。331是一条超级国道，从辽宁丹东沿中国北部边境一直到达新疆的阿勒泰。我们环行旅途中的第一部分将主要沿这条国道行进，但这条路的路况并不统一，时好时坏。因为紧邻边境，所以你能够清楚地看到鸭绿江对面朝鲜的样子。朝鲜这边的山给人感觉就特别的，看起来光秃秃的。对，但是一江之隔的中国的这边的山就非常茂密，对，很茂盛，而且不是我们现在拍的这一块，是你沿331国道走过来，整个的景观就是这样，对比非常的鲜明。在到达临江之前，我们经过了那座溥仪行宫，现在已经变成了一座博物馆。说它是行宫，其实原本就是一个铁矿宿舍。大栗子有一座规模不小的铁矿，这个绝对算得上是我们去过的规模最小的，也是题材最小众的博物馆之一。对。78年前8月13号，距离日本宣布投降还有2天，伪满洲国皇帝溥仪从首都新京，也就是吉林长春，带着家眷和大臣们移驾到了临江。他在这里宣读了退位诏书，并做着潜逃日本的准备。从清王朝开始到伪满洲国，他3次登基，3次退位，一共当了33年的皇帝。与其说他是一个皇帝，不如说他更像是一个象征物，被时代的各方力量所裹挟，像木偶一样被摆布，可恨又可怜。虽然大家应该基本都看过，但还是要在这里推荐一下这部反映他跌宕一生的知名电影《末代皇帝》。在大栗子的溥仪行宫中，除了可以看到对溥仪本人的详尽介绍，还可以看到许多伪满时期的文物。有一段历史我还真不知道，溥仪从长春逃跑时带走了一大批国宝文物，当然这些文物都是原来北京的清皇室收藏。溥仪一行人到了大栗子之后，慌乱中弄丢了不少。溥仪在大栗子待了5天，就飞往沈阳，在沈阳被苏联红军抓捕。那么其他的家眷大臣就被留在了大栗子，还有一批带不走的国宝。当地政府接管政权后，对这批宝物进行了收缴。你猜在其中有什么？有现在辽宁博物馆的镇馆之宝《女史箴图》，还有我们打小就听过的绝世国宝《清明上河图》。前面说大栗子盛产铁，对面的朝鲜人看到后灵光一现，决定在一江之隔的地方勘探一番。这一勘探居然发现了一大片铜矿，当时储量号称亚洲第2大。因为是1968年3月5号勘探出来的，所以命名为3月5日青年铜矿。临江政府很够意思，为了方便大家观察对面，专门建起了一座观景台，视野奇佳。哇，这个太清楚了，看的。那边还有一个塔，刚刚在下面看到的叫永生塔，然后对面的山上有一个标语，那标语非常非常大，我不知道是不是给我们看的啊，但是我感觉有点这个意思。这个标语是我的家乡最好，不，我的祖国最好。挺魔幻的，跟我们之前看到的朝鲜面貌是完全不一样的。这边的房子我感觉建得非常的整齐，而且整个的规划非常的漂亮整洁。对，田野包括整个矿山，包括民居，应该说错落有致。你就静静的去看他们的生活，然后你就找到跟自己不同的地方，然后你就默默的记住了，原来在世界的另一个角落也有人像这样的生活，然后你就会有一个这种比较包容的情绪，丰满你的世界观。我觉得这就是旅行的意义了。对，天越来越黑，朝鲜一侧已经没什么灯光了，反观临江繁华热闹。为了好好的逛逛这里，我们特意在这儿住了1天，第2天早早的来到当地夜市。我没有想到这座人口10万出头的小城有这么繁华的夜市。来这儿之前，就是我甚至都不知道有这样一座城市，因为全中国的县级市实在是太多了，然后这样一座边陲小城，我确实也孤陋寡闻啊，真的是没有怎么听说过。但是这次到这儿之后，我们
无意间就走进了他们的夜市，真的感觉特别棒。这种去观察幸福的感觉就是非常的幸福。我们之前去过许多城市的夜市，都是开在小巷子里或者美食街中集中管理，但是这边的夜市直接就开在了市政府门口的主干道上，人间烟火在这一刻显得格外自由豪迈，特别的真实。我们之前看到这边吃冷饮的方式和其他地方有点不太一样，对，而且这边有一家特别老字号的冷饮店，开了40年。对，我们今天就找到这家店，然后去看一下它的吃法有什么特殊。看一下，老板要一个老式冰糕，哎，这边是不是还可以加那个汽水啊？对，汽水是能倒里面一起吃吗？行，那我们再要一个汽水。哎，好，谢谢。你拿这个。你坐那边吧。坐那边吧。OK， 就是这样，雪糕配汽水，这汽水就是荔枝味的吧？尝一个。我对雪糕的味道比较好奇。我本来以为它是奶的，因为它很白嘛，但实际上并不是这样的。就我不知道你们小时候吃没吃过那种整个雪糕都是一根冰，就是那种东西，但是它打得特别绵密，但是味道就是那个味道。用他们的传统吃法，就是把汽水倒到雪糕里是什么滋味？这个我特别好奇。有了。这个好甜呀！但是它甜的不腻，它是清爽的甜。我觉得这个是因为你加完这个之后，它的雪糕上有泡泡的感觉，然后弄到嘴里面，它有那种沙沙的气泡感，就是扑噜扑噜扑噜，在你舌尖上跳舞。我可以给这个打8.5分。这么好吗？因为我很喜欢吃这种清爽的东西，然后荔枝超爱。雪糕超爱，超爱加倍。在那一瞬间，看着邻桌孩子们的欢笑，我有点恍惚，猛地想到了几十年前在这里仓皇落魄的溥仪，他有没有在某一瞬间想着几十年后的生活呢？默默推动着时代演进的神明，其创造力与想象力超越了所有人类，他才是这个世界上最大的幻想家。就像我们从临江离开时，他也为我们创造了一个美丽的幻想。当夕阳落下，红晕遍染，我们正好驶过一个村庄，它的名字就叫太阳。我们的旅程还在继续，下一站我们将前往延吉，这里的美食已经很棒了，但没想到连逛超市也这么有趣。关注我们，一起环行中国。